the sun in my life. You are the light of my love. When I am lost in the dark, every shadow fades away. The sun in my life. You are the light of my love. When I am lost in the dark, every shadow fades away. I graduated from University Jiangning with a major in accounting. During my time at university, I actively participated in various club activities and projects, which significantly enhanced my teamwork and leadership skills. 等一下，这算不算诈骗啊？事实上，我大学4年什么活动都懒得参加。啊，美化美化，大学生的事情怎么可以讲诈骗呢？行吧。 那你再用英文问我几个问题。好。盛远 is a local real estate company. Why do you prepare for an English interview? Just in case. Wow, you are so well prepared this time. Yeah. But why are you so serious for the interview? 西瓜，你为什么这次这么认真？平时你都是漫不经心的，难道是因为这个面试机会是庄旭帮你拿到的？好像有一点点。什么有一点点？你刚的问题啊，不希望被他看扁。不过这样的话。 别人是不是也这么想啊？那我哪知道？不过那个简历是庄旭抢过去帮你投的，那怎么也怪不到你头上啊。不过那天真的好奇怪啊，庄旭为什么要帮你投上海的公司啊？难道是希望你去上海？不要多想，事实证明，多想就是自作多情。吃一堑长一智。 好，不过就算我面试上了，我可能也不会去盛源上班。那你为什么要白费那么多功夫啊？因为我必须证明自己的能力啊！我要证明，躺平只是我的选择，只要我想做事，我就能做好。哦，燃起来了！ 聂小姐，请坐，请坐。久等了，我有点事耽搁了一下。没关系。坐，喝口水。谢谢。聂小姐从南京赶过来，辛苦了吧？还好。聂小姐不必拘束，我们大盛总已经交代了，我就随便问几个问题，走个过场。大盛总，关于永续债的发行，暂且缓一缓。 咱们盛远不要去做那个出头鸟，看看风向再说。我也觉得缓一缓好。盛远目前的负债率和资金成本还是比较理想的。
现在说下和无锡远程集团的合作项目，之前已经跟董事长汇报过。远程是江苏商业地产的龙头，之前跟我们在江苏博多合作，现在他们想进军住宅开发，最近在无锡拍了一块地，希望和盛远联手打造无锡首个高端智能住宅社区。评估组那儿已经初步通过了联合开发的提案。这是形成的评估报告，无锡人均 GDP 在全国前3，比起周边城市溢价空间较大。评估组认为这个项目还是很有潜力的。小聂是有锐意的，大家说说自己的看法。我投个赞成票。我们和远程不是第一次合作了，聂成远人品、能力信得过。给的条件也很有诚意，他们作为当地企业，对无锡市场及政策肯定非常熟悉。我觉得这个合作稳妥。那可不一定啊，聂成远说到底就是个暴发户，哪来什么底蕴啊？我们又何必一而再、再而三的给他抬轿子呢？说到之前的合作，苏州那个光伏厂扩建，远程2期资金迟迟不到位。人品怎么样，实在不好说啊。因为欧美的双反调查，光伏市场现在什么情况，大家都知道。我其实也想说，是不是应该及时止损？第3，两桩事，你怎么看？我记得去年你反对过光伏厂扩建，那是去年上半年，当时光伏国际市场依旧繁荣。但产能过剩的苗头已经出现，所以我认为，与其扩充产能，不如投资技术，苦练内功，等待下一轮机会。但此一时彼一时，如今既然已经投入扩建，沉没成本也比较大，那就不宜犹豫，反而应该加快速度，利用周期低谷完成生产线的升级和扩张。毕竟新能源行业关乎国家战略，崛起趋势是不可逆的。至于远程，如果催要后他们的资金到位情况依旧不理想，可以考虑增资扩股，稀释他们的股份。今天这桩合作案呢？今天这项合作，如果董事长抱着扶持晚辈、做慈善的目的，那无伤大雅；如果从商业角度出发，我看不到对盛源有利的地方。说说原因。无锡确实非常有潜力。但市场爆发力并不强，而且无锡的安置房质量较高，导致商品房去库存的速度比其他城市缓慢，非常不利于投资商的资金回笼。当然，盛远能从中获利，只是诚如盛经理之前所说，现在地产业遍地是黄金，但是黄金有大有小，万一要捡起哪块都是机会成本。远程扔出的这块太小了。何况远程也不是没有大黄金，他们去年才大张旗鼓拍了块南京的地，预期利润和资金回收速度远超无锡这个项目，却捂着独自开发，这样没有诚意的合作方，长久合作是长久的浪费精力和品牌影响力，反而滋养了它壮大。大外甥今天是怎么了？平时特别韬光养晦的一个人，今天居然这么犀利。远程这个合作项目对于集团来说的确鸡肋，但是对小林总没有什么妨碍。我看这个里面有问题，你问问聂总，是不是和我们小林总有什么不对付？我一会儿就打电话给聂成远，好好问问他怎么得罪我这个外甥了。做慈善，滋养他人壮大，这2句话足够让董事长却步。这老练城府，谁能想到他才入行1年多，以前还是个外科医生，说话跟刀子一样快准狠，直戳肺管子，倒是有几分大小姐当年的风采。申爷，
我帮你抢到了糖醋排骨，标准8块，没偷吃哦。谢谢你的跑腿费。还是你上当。西瓜，你面试还顺利吗？情况有些复杂，跟我想的不太一样。你就说有没有戏吧。有，但是我还要再想想。那就是成功了，我1等更哎。面试上大公司，请客。啊，别了吧，最近3天2头全是聚餐，我都胖了好多了。再说了，西瓜不还是没有决定要不要去生源吗？不行，大家马上都要出社会做牛做马了，毕业前多吃一点，多囤点脂肪，合理。我约人了，我得先走了，你慢慢吃。慢点，拜拜。拜拜。我也吃完了，那我先走了。西瓜，你刚刚说话也太不小心了。蓉蓉一直没有接到盛远的面试电话，她最想去的就是盛远了。你倒好，能去，却说还要再想想。我的问题，我没想那么多。你如果不回无锡的话，去盛远不错呀。你在考虑什么呢？没什么，我不是还投了几家别的公司嘛，想再看看。走吧。装去吧哈，今天的小鱼菜不错啊。臭棋，慢慢吃，吃吧。回家做饭。去吧。阿姨，蓉蓉，好一阵子没看见你了，快坐。越来越漂亮了。工作找的怎么样了？你成绩好，你可随便挑吧。还好，就是有点事情，想找庄旭帮忙。你们从小一起长大，这么客气干什么？他跟庄飞呀一起去买东西了，马上回来了。这不回来了吗？蓉蓉说找你有事儿呢。蓉姐，你好好跟他聊聊。什么事儿？这阵子我收到了很多面试通知，可是一直都没有盛远的。我想了好几天，还是不太甘心。你不是有个师姐在盛远吗？我想让你帮我问问，我为什么没有面试机会？不用你帮我走后门，我就是想知道我欠缺在哪里。0512，苏州。喂，你好。喂，你好，这里是苏州双远光伏科技有限公司的人事部，请问是聂希光吗？我是。很高兴收到您的简历，我们通过认真筛选，诚邀您参加公司财务岗位的面试。如果没问题的话，面试的时间地点我们待会会通过短信发送给您。好，谢谢。所以不靠爹妈，我也是可以自己找到工作的嘛。西光，来下洗墨厅，有事。老大，你也被思亮喊去洗墨厅啊？是啊，你也是啊。我跟他什么事也不说，神神秘秘的。果然，我没有猜错。怎么？你看现在几点了？5点了呗。对啊，这个时间肯定是聚餐呀。搞不好他突然拿到什么大公司的 offer， 要给我们惊喜。洗墨厅离西门近，难道是去吃门口那家酸菜鱼？那小峰要气死了。他这几天去上海见导师，又回了趟老家，已经凑过好几顿大餐了。晚上的时候给他打个电话，描述一下有多好吃，让他有下参与感。
那他又不是不回来了，小心回来打死你啊！怎么把大家喊到这儿集合呀？真要去吃酸菜鱼啊？哎，庄旭你也在？我们家向群呢？你们这么看着我干什么？聂希光，干什么？你还问我干什么？这不是太奇怪了吗？你做了那种事，难道一点都不心虚？我做了什么啊？蓉蓉，你理智点，事情还没弄清楚呢。希光，你星期一下午有没有接到蓉蓉盛远的面试电话？当然没有啊，到现在还不承认。聂希光，我想不到你居然会这么做。会不会就是西瓜忘记了呀？那天我们走的时候，西瓜不是正在睡觉吗？会不会接了之后就继续睡，然后起来就忘记跟你说了？你是在怀疑我接了你的面试电话，但没有告诉你？你是不是搞错了？我没有接到过你任何面试电话。何必否认？可惜你机关算尽太聪明，要不是庄旭帮我打电话询问他的师姐，恐怕真叫你给瞒天过海。思亮，你能不能把整个事情从头到尾说一遍？蓉蓉一直没有接到面试电话，所以庄旭就问了她在盛远人事部工作的师姐。她师姐说星期一下午一上班就统一通知了，蓉蓉也在面试名单内。蓉蓉手机被偷了，所以公司只能打电话到宿舍。那天下午，我、蓉蓉、阿芬、小凤4个人一起出的门，只有你在宿舍睡觉。老大去外地面试了，周2回。我、蓉蓉、阿芬下午一直待在一起，小凤去火车站了，所以你好好想想，是不是当时接了电话，忘记了？我万分确定没有。其实你们走了一会儿，我就去图书馆了，所以我没有接到任何电话。撇得还真干净。可能是盛远根本没打电话呢，说不定是漏掉了，或者是打了但没人接，之后他们又忘记再一次打电话呢。我就猜到你会这么说。还好那个师姐她帮忙帮到底，去问了负责通知的人，人家员工怕被污蔑，于是找到了通话记录，下午2点半打的，快1分钟。他说接电话的人说了会帮忙通知，所以他们就没有再打电话过来。可他们哪里想得到，人心可以这么险恶呢？不管他们怎么说，事实上我没有接到任何电话，而且我没有理由这么做。没有理由吗？你难道不喜欢庄旭了？盛远跟华亚离得这么近，你不想我跟庄旭在一起吧？所以你……可能真的有什么误会。反正你现在又有面试机会了，算了吧，别闹得大家都不开心。是啊，我感觉这个里面也是出了什么问题啊。事情可以过去，可是你看他，从头到尾有过一点后悔，有过一点歉意吗？我咽不下这口气。叶蓉，你未免太小看我了。如果我真的不想让你有面试机会，你以为盛远还会打电话通知你？你以为你是什么人？现在这个社会，到底还是要靠实力说话。要不要试试？喂，李经理吗？我是聂希光。
抱歉，有什么事？拨打的号码是空号，请查证后再拨。Sorry, the number you dialed does not exist. Please check it and redial. 是空号。我还真以为钱能够通神呢，原来是装模作样。我再说一次，我没做过这样的事，你们爱信不信。原来那个人有一种可能，在故事开始之前拒绝发生。从问候的那一声，关于名字的发问，从忘不掉那个眼神。你老实交代，你搬回学校住是不是为了装旭？你们都看出来了，你也太明显了吧？但是我有一个问题，蓉蓉没有男朋友，这个我知道。那她跟庄旭究竟是什么关系啊？如果他们彼此喜欢的话，那我就放弃了。这个我也不清楚，要不你直接去问蓉蓉。蓉蓉，我想问你个问题。你要问庄旭？对，我们虽然是从小到大的邻居，可是我也不太了解他。你问错人了。啊，这样，谢谢，我明白了。庄旭，那个，我觉得你应该也猜到了，我喜欢你，你愿意当我男朋友吗？抱歉。果然还是说的太早了吗？但是我不会放弃的，我会一直喜欢你，直到你也喜欢我。等着我搞定你吧。不曾温暖过我们，到天亮也无法拥有晚安。遗憾又快得真，怪不得时光也心疼。你跟庄旭表白了？对的。你怎么知道的？好像有人看见了，现在系里都在乱传话，说你和孬独爱。什么？庄旭他没有女朋友啊？蓉蓉啊！虽然他们不是男女朋友关系，但系里都知道他们是青梅竹马，一直很暧昧的。可是我发个信息问了。对不起，我不知道你和蓉蓉的关系，不然我不会那样跟你说。希望没有造成你的困扰。如果他们不是那种关系，他会回我吧？他回了吗？没有。默许你我两个人陌生。没习惯，这是个值得承认的笨蛋。
姐，你今天怎么回来了？我快饿死了，你别跟我讲了。你自己吃好。聂旭光，张阿姨做的小包子，吃不掉，你要不要吃啊？有肉的。姐，你怎么了？怎么又失恋了？你能不能安静一点，别来烦我？真失恋了？又失了一次？不会还是因为壮哥吧？你不是早放弃他了吗？好了，这种事儿你习惯就好了。姐，包子我放门口了。居然送你一部手机。是啊，我也没有想到。聂曦光，那件事就算了吧，大家同学一场。这是庄旭昨天送我的，提前的生日礼物。凡事有得有失。古人的话还真有道理，有的时候何必机关算尽太聪明。这么普通的手机，有什么好炫耀的？是，这手机是很普通，才1000多块。聂大小姐自然是看不上，不过。你难道没有听说过“一求无价宝，难得有情郎”？是，难得有情郎，要恭喜了。我回来啦！回来都回来了，赶紧洗漱吧，快熄灯了。好几天不见了，一点都不热情。我已经没事了。我今天刚刚从盛远面试回来，他们重新给了我面试的机会。谢谢导演，我现在心情已经很平静了，就当是提前熟悉社会吧。我肯定不会对外说的，不能给别人留下我们班级不团结的印象。但是如果别人有什么传言的话，我也管不了。毕竟我才是受害者，没有义务去维护别人的名誉。发生什么事情了？好像很严重的样子啊！哎，西瓜呢？快熄灯了还没回来，又去舅舅家住了？是发生了一点事。星期一下午，我们一起出了门，西光当时在睡觉，你还记得吧？记得。怎么了？那天下午2点多，盛远打电话给蓉蓉，让她参加面试。西光接到了，可能忘了吧，没有通知蓉蓉，害蓉蓉差点耽误了终身大事。你们在瞎说什么啊？干嘛冤枉西瓜？那个电话是我接的，而且人家也说了会再打电话给蓉蓉的，没说让我通知啊。
喂。谢谢辅导员，还有各位同学今天赏光吃饭，大家吃得开心哦。我就以茶代酒，敬大家一杯。哎，别，不用，大家不用站起来，就随便一点。今天请大家来这里吃饭呢，主要是想感谢一下大家这几年对我的照顾，让我有了一个愉快的大学生活。但是也想趁此机会澄清一件事，我觉得我一定要说得清清楚楚，才能愉快的、毫无遗憾的结束我的大学生活。最近大家可能听说了，我们宿舍的叶蓉因为丢了手机，错过了上海盛远的面试。很多人都在传盛远打电话到我们宿舍，我们宿舍的聂希光接了电话，却没有告诉他，才导致他错过。在这里我要做一个刊物，那个电话是我接的，他接的，时间是上周一下午。我跟蓉蓉、思亮还有阿芬一起出门，他们3个一起去办事，我单独去上海。结果到了火车站的时候，我发现我没有带身份证，于是我就回宿舍拿。第二次因为赶时间，我就打了出租车，小票我顺手拿了，一直就在皮夹里。盛远的电话是2点半打来的，我是2点40多在北门上的车，大家可以看时间。哎，还真是啊。如果这个不够的话，我也有证据。堵车来晚了，你的生日礼物，谢谢。那天阿芬跟小凤他们走了之后，我很快就起床去了图书馆。到了图书馆，我先还了上次借的书，所以图书馆那里有我的还书记录和时间，我拍了下来。学校系统就在那儿，大家随时可以去查证。如果还不相信的话，宿管科和图书馆应该有监控。但我是学生，没有办法查证。如果有必要按规向学校申请，我想是可以查到的。不用了，我相信你啊。现在看起来呢，这是一场误会。其实不是聂希光，是小凤忘记通知叶蓉了。这就是我要澄清的第2件事，我没有忘记，我清清楚楚地记得盛远的工作人员跟我说他们会另行通知，但我不知道为什么蓉蓉跟庄旭打电话过去，他们就换了套说辞。但这个事情我没有办法证明。可以的。我去盛远面试过，所以有他们人事部经理的电话。当然，不是叶蓉跟庄旭询问的那位我们学校的师姐。我拜托人事部经理帮我调查，他很热心。调查一番之后告诉我，是他们负责面试通知的员工忘记了第2次通知叶蓉。但是师姐询问的时候，他害怕承担责任，就说了谎。这里是我跟李总的聊天录音，还有那位员工的道歉，是我经过他们同意之后录的。西瓜，你还瞒着我去做了这些。你为了我的清白，勇敢地站出来，我肯定也要为你的清白努力啊。另外，我郑重声明一下，经此一事，我觉得盛远非常不靠谱，严重配不上我，所以本大学生不打算去就职了。希光，对不起，那天我什么话都没帮你说，我向你道歉。我也是，西瓜，我还以为你是真忘了。没事的，那天我都是懵的，不能怪你们。但是老大，刚刚吃饭的时候，你干嘛突然鼓掌啊？太尬了，我一口气差点提不上来。我也不知道，你当时真的，我不知道该怎么形容。跟你同学4年，
一直都觉得你佛系又躺平，没想到啊，居然还有这样一面，真的特别闪亮，这撕裂全场，你懂吗？这个真不能怪老大，我当时也是被镇住了。唉，这说明你们对我的认识还不够深。关键时刻，我可是很能镇得住场子的。哦哟！哦，来了，已经有人来八卦啦！哎，我这次特意请了几个最爱传八卦的同学，明天不用明天，今天晚上全商学院的人都会知道西瓜被冤枉了。那他们算没白请。哎呀，我刚刚要付钱，你还不让？什么呀？我考上研究生本来就要请人吃饭的，也就是多请了几个传声筒，哪能让你花钱呢？都已经够倒霉的了，还让你掏钱，哪有这个道理？哎，对了，小凤啊，你没请蓉蓉跟思亮吗？我请了呀，怎么可能不请？思亮有事来不了，蓉蓉嘛，我肯定要提前跟她说，我这顿饭是要澄清这个误会的。她选择不来的。哎，说真的，我本来觉得这个事情没有必要大张旗鼓的说明，但是后来我跟几个同学解释了一下，结果没过2天就有人传我是为了讨好西瓜帮他背黑锅。哇，我真的气死了啊！这不是对我人格的侮辱吗？还有这种事情啊？你说离谱不离谱？还好现在都澄清了，不然我真的憋屈。还有1个月咱们就要毕业了，临毕业整这么一出，这也太尴尬了吧？这有什么尴尬的？尴尬的是那些造谣传谣还不听人解释的同学。哎，瓜，你这2天能不能在学校里摆摆那种受尽委屈、愁眉不展的表情？这个我不用摆，就已经愁眉不展。怎么了？论文呀，我前几天交了初稿，就在我给你买蛋糕的时候，老师打电话叫我明天去取论文指导意见，感觉不妙。别紧张，反正不管怎么样的话，老师肯定都要恐吓你一番。什么延毕啊，什么不合格呀，反正你挺住了就好了。对呀，多说好话。听你们说的更紧张，更害怕了啊！我洗尽元气，回归现实。事情经过就是这样，师姐给你道个歉。没想到底下的员工会为了推卸责任说谎，希望没给你造成什么麻烦。庄旭。哦，没事。谢谢师姐告诉我。给庄妃煮了宵夜，你也吃一点。好。要是你爸爸呀，地下有知，看见你这么有出息，也就放心了。今年庄妃也要高考了，等她考完呢，我这任务就算完成一半了。妈，你辛苦了。不辛苦，妈妈呀，很有成就感。你现在大学毕业了，又找到了好工作，该考虑一下自己的终身大事了。我看呢，就早点和蓉蓉定下来吧。先听我说完。俗话说呢，其大非偶。你跟蓉蓉从小一起长大，如果说啊，她爸爸和长辈还在位置上，妈妈不会说这样高攀的话。这次面试的事儿啊，你买了手机送给蓉蓉，让她不要在学校里多说。妈妈不能说对错。那个女孩子对咱们家有恩，咱们该还这个情。但是你这带着要求的礼物，多少也伤害到蓉蓉。妈，你别说了。
那一点乌云密布，那点弯弯曲的路，走走停停数不胜数，爱才不那么仓促。昨天下的雨停了吧，今天暖阳正浓。曾经只站在角落的我，想试着在你身后，再错过，再等多久，只因你而心动。是穿过了人海匆匆，此刻握住的是你的手，紧紧抱，轻轻拥，想守住你温柔笑容。是越过了阻碍重重，此刻相识的是你眼眸，不退后，不怕寒冷的冬，阳光只思你也思梦远了，梦醒了，梦碎了，不过就是场梦而已。醒来街上有灯火通明，身边有我陪着你。天阴了，天沉了，天黑了，不过就是场雨而已。推开窗外有晴空万里，总会有我有你，总会有我有你。